猫主人最爱说的话。是不是全天下最可爱的猫咪啊？怎么这么可爱？来，猫呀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跟我说啊！你叫喵喵，我又听不懂啊！要干嘛？过来，我们玩这个好不好？过来，过来。怎么又不喜欢玩了？过来嘛，过来。这是我吃的，你不能吃啊！乖乖。猫主人最爱说的话。是不是全天下最可爱的猫咪啊？怎么这么可爱？来，猫呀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跟我说啊！你叫喵喵，我又听不懂啊！要干嘛？过来，我们玩这个好不好？过来，过来。怎么又不喜欢玩了？过来嘛，过来。这是我吃的，你不能吃啊！乖。